锁。烟花的泪在心上不断敲打，错过的我们又白了发。你离去背影徒留孤独的天下，梦一场，爱恨渺成沙。初见时的模样，彼岸花的泪是我在尽头等待，你的轮廓触痛了哀伤，可惜交错的目光望断。你这个傻瓜，你赶紧放开我，你还有翻山越上去的可能，不然我们两个都会死的。青子，抓紧我。少年，青锁，青锁！余明耀，你赶紧放开我！你没有必要陪我一起死。你以为我没有想过要放开你吗？可是我做不到啊！你记不记得，我跟你说过，如果你不信天，那么你可以相信我，宁可死我也不会放开你。青锁，抓紧我。可是值得吗？青锁，我只知道你把我变成了一个傻瓜，我已经不知道该怎样计算是否值得。你就是有这样的本事，让我明知道不应该，可是却没有办法。余文耀，对不起，我总是让你生气，现在还连累你跟我一同赴死，对不起。我怎么能害死阿勇？我怎么能害死阿勇呢？这里山高路险，掉下去必死无疑。不行，我要去救他，我要去救阿勇。青锁，你终于醒了。下来了，太好了，我们活下来了，我们没有死。你刚才叫我什么？幸亏崖下是一片湖，山崖上的树又帮我们挡了几下。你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我还好，你总是问我受没受伤，你受伤了吗？你受伤了，你别动。用这个，你舍得吗？现在都什么时候了，有什么事情比你的伤还重要？还伤到哪里了吗？我看看。青锁，你知道吗？如果这是一场梦，我宁愿永远都不要醒来。我终于知道，在你心里有我的位置。我不值得你这样。值不值得由我说了算。冷吗？
冷冷落在心里，梦中的身影冻结回忆，默默的守候只为你。解锁，你醒了。你怎么穿成这样了？这马车是从哪来的？在下是新来的车夫，专程送姑娘回府的。那我们现在要去哪儿啊？是要回大司空府吗？属下护驾来迟，让主上和夫人受惊了，还请恕罪。这次看在青锁的面子上，就罢了。是，属下知错。还好只是虚惊一场，大家都安然无恙就好了。也算是因祸得福，若不然我也不知道你心里有我。什么心里有你啊？ 你想多了。药已经上好了，好好休息吧。你总算是回来了。什么？不光你的人，还有你的心。宇文邕，我青锁，无论如何，这一次你的人，你的心，我都不会再放手了。那还有严婉呢？他对你用情至深，甚至还为你准备了迷药，准备和你远走高飞，说不定现在他还在山崖下找你呢。所以我才向楚总管发讯号，让他以最快的速度到山崖下将你我接了出来。那严婉，严婉做出了此等荒谬的事情，想必自己也没脸回到大司空府了。可是他对你的心是真的。那你呢？宇文邕，你也知道你跟我只是在作戏。我可不是在作戏，即便是作戏，我也要你陪着我一起走下去。我知道我已经答应过你留在大司空府，更何况我欠你的实在是太多了，你甚至不惜性命去救我。我的恩要用你的心来还。青锁，好好照顾自己，我很快就回来。你要去哪儿？皇宫，置之死地而后生。我要趁宇文护神思混乱之时去救皇上。此计还是你想出来的，再不去恐怕就要错过最好的时机了。那我跟你一起去，你也知道我的作用，危急时刻宇文护也不能把我怎么样。不行，青锁，我不会让你再冒险，我一个人去就行了，你好好等着我回来。我青锁，就待在大司空府，哪儿也不要去。我会派更多的人保护你。只要你平安，就算是帮了我。你是怕我连累你吗？你知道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啊，等等。怎么？
为你准备的，想来他也不会害你。对不起，我要是不这样，你是不会放我走的。宇文游，你为了我能付出自己的性命，那我就算是搭上自己的命也要还你。夫人，楚总管，替我安排车辇。夫人想做什么？安排车辇，我要进宫。夫人，厨房刚做好的点心正要给夫人送去呢。楚总管，还不快去。夫人，现在去皇宫太不安全了，夫人三思啊。夫人，你要去皇宫，主上不陪夫人一起去吗？这次就我一个人去，大司空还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。那我陪夫人去。对啊，夫人，就让碧香陪你去。不行，你们就待在府里等我消息。夫人，碧香，你听好，你赶紧到屋里去好好待着，没有我的命令不准出府。夫人是被主上附身了吗？你还不明白吗？这是我跟大司空一手安排的。楚总管，难道我这个夫人没有权利动用车辇吗？属下不敢，不过这事事关皇上和大司空，我要赶紧进宫。楚总管，难不成你想抗命不遵？是，属下立即准备车辇护送夫人去皇宫。大司空，什么该做什么不该做，楚总管应该知道吧。是夫人，夫人多多保重。站住，来的什么人？是青锁姑娘。金侍卫。不知青锁姑娘来此作为何事？我要求见皇上，烦劳金侍卫通禀一声。见皇上？皇上身体微恙，正在调理，已颁下圣旨静心调养，不见任何人。青锁姑娘，我正是因为这个才来的，我想要尽些绵薄之力。圣旨难违，青锁姑娘还是请回吧。金侍卫，我一介女流孤身入宫，必定是规行举步，尽心照料，难道金侍卫不想皇上早日病愈，执掌江山吗？这金侍卫，青锁姑娘，请。都退下。青锁，你来的不是时候，你快快回府吧。怎么，皇上好像是要赶我走的意思啊？可既然青锁来了，不如就在这儿用完晚膳休息一下再走。朕不是不想和你一起用膳。看来是御膳不合皇上胃口。那青锁斗胆，可否点一些清淡的小菜，让皇上与臣女在这痛快吃一顿？青锁，听朕的话，快回府去吧。青锁不是说来就来、说走就走之人。月宫人，劳烦你代为通禀金侍卫，就说我在大冢宰府住惯了，吃惯了大冢宰府的口味，能不能让金侍卫下令命御膳房的人做些大冢宰府里常吃的清淡小菜，让我跟皇上小酌一杯。奴才遵命。哎，等等，
再来一些上等的清泉，我要亲自为皇上烹茶，与皇上品茗。奴才马上就去。青锁，皇上受苦了，我跟宇文邕不会让皇上再受这些折磨。青锁如此大胆，分明是与大冢宰作对，不如妾身去。引爆，给他好水好饭，就让皇上再过几天逍遥日子。是。夫君，这样一来不是坏了夫君的计划吗？青锁这丫头命这么大，被严婉推下山崖都活了下来，我又怎么会要了她的小命呢？她分明是胳膊肘向外拐，想用自己的性命来保护皇上。夫君，倒不如……你也知道，青锁身上的血脉是找到镇魂珠的凭证，她的命留下来还有用。真的镇魂珠不是现实了吗？那是真的吗？妾身不知，妾身只是想，这丫头处处维护皇上和四弟，若四弟和皇上勾连，只怕是坏了大冢宰的大事。寡人从未觉得四弟和皇上不是一条心，我仅为皇宫斩断消息，令四弟不敢轻举妄动，不过是为了让朝中上下觉得皇上被自己的亲弟弟背叛，孤目难支。至于袁青锁让他进宫，完全是为了找到镇魂珠。那夫君是说那串珠链是假的？谁知道。主上，青锁呢？主上，你总算醒了。我问你，青锁呢？夫人她去了皇宫。皇宫？主上，准备撤你，我要进宫。今天早上夫人跟您说过同样的话。你这是让她去送死，回来我再跟你算账。属下明白，夫人这也是为了不让主上去送死。你，请主上体谅夫人的一番苦心。闪开！主上，夫人能为主上不顾安危，属下这条性命又有何可惜？是他教你的。夫人与属下都是为了主上，为了大周的江山。主上，夫人命属下转告主上一句话，他相信主上知道什么才是对皇上、对主上最好的。青锁为了保护皇上、保护我，连自己的性命都豁出去了，难道我不知道什么是对皇上、对我好？我要配合他演好这场戏，要不然他的苦心就白费了。主上，准备车辇，我要去皇宫。皇上总算是有了笑容，我也就放心了。
钟宰府这茶水还真是美味啊。皇上，请用茶，不知卿所泡的茶能否得到皇上的称赞呢？卿所，你的一番苦心朕知道，只是你不必如此的。一直以来皇上对卿所都无微不至，切切关怀，今天我不过是想沾沾皇上的光，来宫中蹭吃蹭喝罢了。怎么，皇上什么时候变得小气起来了？你烹茶的手艺天下难寻敌手，朕今生今世也忘不掉。皇上喜欢就好。卿所来迟，害皇上受苦了。朕何曾吃苦，朕的心里甜得紧。皇上不必为我担心，现下镇魂珠不明下落，而我就是找到镇魂珠的钥匙，试想又会有谁杀了我这把钥匙呢？皇上请放心，只要我在皇上身边，皇上一定会安然无恙。卿所，你让朕宽心，可本该是朕来保你无忧无虑的，只乃朕此时便恍若在悬崖边上，朝不保夕，朕不是一个称职的兄长。皇上是为了大周，更是为了天下苍生，我想宇文邕的心就跟我的心一样，不想也不能辜负皇上的苦心，这次就让卿所和宇文邕来保护皇上吧。四弟他近日可好？他好得很呢。那朕就放心了，看你言谈之间似乎你与四弟和好了。也没有什么和好不和好的，我只是觉得他没有以前那么讨厌了。哦，怎么，你与四弟？大司空对卿所呵护备至，是我对不起他。唉，看来四弟还是没有能得到你的心啊。这个四弟确实需要检讨一番了。皇上，不急，慢慢来，至少现在你已经不讨厌四弟。朕记得前些时候你还把四弟当仇人一样，看都懒得看一眼呢。当年江陵的事或许有误，后来我想了想，我爹娘被杀的地方不像是江陵那种大地方，应该是一座小城镇，或许就是白水镇。当年我能逃命出来，都是因为宇文邕从中出手相救，这样想来他还是我的救命恩人，还不止救过我一次。你能记起往事了？只是一部分，现在物是人非，想来要查出当年的事实属渺茫。当日你去史局可曾查出线索？史局并未有书记载，而且当年随军去白水镇的人也没有一人有任何下落。怎么，你不知道吗？史局的录著作就是当年跟随出征的文书，只是不知道他是否去过白水镇。什么，录著作去过江陵？可我那天去史局时他并没有告诉我呀。我知道了，皇上，这一次我去史局一定要让他跟我讲个清楚。楚总管，主上，快去让他们通禀，本大司空要见皇上，待元卿所回府。是，还有，把狗弄走。是，主上。
金侍卫，这狗啊，大钟在。嗯，兄长，皇上身体抱恙，静养生息，不见任何人。四弟，你不知道吗？是，小弟知道。不过，皇上现如今身体抱恙，庆所偏偏今晨入宫，小弟是怕被别人说闲话，是已想求见皇上，待庆所回府。闲话？会说怎样的闲话？这个，兄长知道，庆所为人天真单纯，小弟与兄长是至亲兄弟，是怕。你是怕青锁与皇上走得太近，寡人会猜忌你，还是担心寡人守护不住，皇上会出问题？不不不，小弟不敢，小弟只求兄长不要责怪青锁，他一介女流，单纯的紧。放心，青锁再怎么说，他也是四弟你的侧室。有兄长这句话，小弟就放心了。小弟生性风流，在意的无非是女人，朝政之事小弟有心无力。兄长，你知我幼时曾被狗咬过，这只狗着实有些吓人，小弟且先行告退了。早知道大司空怕狗，没成想居然怕成这个样子，还是主上英明，一条狗就把他吓跑了。内行看门道，外行看热闹，你呀，只是看看热闹而已。都快三更了，陆主座，您还不休息啊？好，我整理好这些再说。哎，陆主座，为何如此用功啊？在宫里做著作上市也得不到升迁的机会，无非就是粉饰太平罢了。你以为这么多年我陆某在史局屹立不倒，凭的是得过且过吗？哎呀，好吧，陆主座，那您继续用功，卑职先去歇息了，说不定这晚上还有什么狐仙啊妖女过来陪您呢。去去去，赶紧走，瞎说什么。冤有头，债有主，下官没有得罪过尊驾吧？放过下官吧。陆主座，你为何要杀我义珠的子孙后代？你还我公道！义珠，难道你是宫女们传说的那个秦朝的宫女？正是。我没有杀过你的子孙后代啊！你找错人了。15年前，江陵白水镇灭门惨案，你可记得？15年前，江陵白水镇啊！你说那端木一族是你的后代？除了端木一族，尔等还杀了别人吗？不是我，我没有杀人。没杀人？那为什么白水镇全镇的人一个都不剩，全都死于非命？你敢说当时你不在场？下官在，下官在，可是下官没有杀人，下官只是个小小的文书，都是那大冢仔要去找那个什么端木一族，说只有端木一族的血才能够找到镇魂珠，就为了这事儿，大冢仔和文皇帝
还起了冲突。跟文皇帝起了冲突？对啊，文皇帝只是为了国事进攻江陵，大冢宰却私自带兵去了白水镇，没想到端木一族宁死不肯相助大冢宰寻找镇魂珠，还要偷偷的逃跑。这大冢宰一怒之下屠杀了白水镇全镇的百姓，文皇帝赶到之时，白水镇已是一片废墟啊。那端木一族的后人呢？听说一个不留都被杀了。仙子，我没有杀人，我只是一个小小的文书啊，求您放过我吧。够了，你身为史官，不将历史秉笔直书，百姓冤死却刻意隐瞒，你可知罪？知罪，下官知罪。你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做了吗？下官明白，下官必定铁笔直书，不畏强权。哼，你这样的史官，丢了圣人的脸，还不去圣人面前背读一百遍《论语》？是，下官遵命，下官遵命。学而时习之，音乐乎？有朋自远方来，不亦乐乎？我冤枉了元雍，但是我又是谁？来，不亦乐乎？人不知而不愠，不亦君子乎？其为人也孝悌，而好犯上者，鲜矣。能找到镇魂珠的是端木一族的血脉，那为什么我又会找到镇魂珠呢？还有多少事我不知道？我究竟是谁？是姓端木，还是姓远？原来，在白水镇肆意屠杀百姓的，并不是宇文泰，而是宇文护。我恨你。你恨我？因为你是宇文邕，他怎么对我？我都无怨无悔，反而是你这个绝情寡义的人，惺惺作态，假装对我好，可在我遇到危险的时候你在哪里？你心里只有镇魂珠，你只会躲在大司空府里足不出户，你这个伪君子。宇文邕，我看不起你。一切都是错的，我冤枉了宇文邕，从一开始我就冤枉了。参见皇上。平身。怎么了？我没什么，就是有点难过，因为我错怪了一个人。那这个人在你心目中一定有着无可替代的位置。我不知道，也许我以前从来都没把这个人放在心上过，可不知为何，我知道错怪了他以后，心里竟然是如此的难过。这个人一定对你很好。我不必难过，知道就好，至少比什么都不知道要好得多。皇上，你陪了朕这么久，也该回大司空府了，不然四弟会怪朕薄待了你，把你困在宫里，有家都不能回。皇上，在宫里照顾皇上是我分内的事情，宇文邕这个时候不方便来宫里，我相信他能体谅我的心意。这样朕就放心了。皇上，我你与四弟不再剑拔弩张，我这做兄长的
也乐观其成啊。皇上，回去吧，连朕都不忍心你在危险里打转，更何况那位被你错怪了的人呢？此时他必定是牵肠挂肚，他为你的安危彻夜难眠呢。谢皇上。青鸟啊，青鸟，一定要找到你该找的人，保护青锁。啊，嗯，皇上，怎么样？青锁亲手所做的膳食可香？嗯，香。那青锁，斗胆跟皇上讨一职位。让我进御膳房做事如何？哈，朕倒是想由你来执掌御膳房，可惜不晓得四弟答不答应啊。他，我做的膳食，只怕是他吃都不想吃呢。哼，朕不信。不过话又说回来，四弟的嘴啊，刁得很。嗯？朕还记得，父皇在世时，曾经举行家宴。厨子做了一只鸡，当时四弟只有8岁，他只吃了一口就不吃了。父皇问他为何，四弟曰，这只鸡不是厨子杀的，已经死了1日以上，必是病死的，而且肉质粗粝，绝对不是家里养的鸡。那后来呢？后来啊，那个厨子就跪地谢罪。原来上菜前，厨子才发现准备上席的鸡将笼子钻开了一个洞逃走了。厨子无奈，当时天色已晚，只好去买了一只死鸡。依我看呐，那只鸡就是宇文邕放走的，他故意要看那厨子的笑话，说不定那个厨子平时哪里得罪了他，他才想出这个办法出手整治那个厨子。果然了解四弟的人莫过于你了。是真的？真的，四弟讨厌那个厨子刻薄手下，所以就故意放走了那只鸡。原来他还会打抱不平呢。是啊，他还会记恨人，你要小心呢。切，我才不怕呢。其实四弟也是不容易，8岁之后就被送到齐国做质子，要不是他心思沉稳，聪明机敏，可能早就在劫难逃了。从小看大，3岁看老，看来这个宇文邕从小就不是一盏省油的灯。吃。嗯。青锁，你，我很好奇，是什么事让你这么心思反复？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大白天的，你竟然私闯皇宫，你可知罪？我在大周朝有世袭的爵位，怎么就不能来皇宫吗？还有，刚才的问题，你还没有回答我，是什么事让你这么心思反复？跟你没关系。也许你的心事是与我无关，但你的人却与我有关。你可记得你我还有婚约？我是不忍心眼睁睁看着你做皇上的侍膳工人，我是来带你走的。自从凌霄阁点火开始，我跟你已经毫无瓜葛了。毫无瓜葛？如果不是我在凌霄阁外留一条出路，你以为你可以活到今日？
还是你已经倾心于宇文邕，想与我早点撇清关系？我现在只想待在皇上身边，其他的事我早已不放在心上。你甘愿死在皇上身边，也不愿跟我走？死我袁清锁还真没想过，而且我也不会那么容易死的。你还是尽早离开这个是非之地，回你的小春城，过你的清闲日子，咱们井水不犯河水。嗯，若我这河水还就要冒犯一下你这井水呢？总要让你的未婚夫把话说完吧。若我可以打破朝政僵局，助皇上和宇文邕脱困呢？你？对，我拥有世袭的周朝爵位，朝中大臣多与小春城有明暗往来。若我振臂一呼，引领诸位大臣在朝堂发愿支持皇上，势必会打破僵局，救皇上于水火。你又在耍什么花样？宇文护权倾朝野，别人巴不得去巴结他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只要你肯跟我走，遵守诺言，成为小春城的城主夫人，我没什么做不到的。你说的话都是真的？我诸葛无雪，言出必行，你大可放心。我怎么，我开出的条件还不够让你动心吗？还是你根本就不想遵守诺言，与我在小春城白头偕老？你怎么，我诸葛无雪千里迢迢从小春城赶到长安城，冒险潜入皇宫，对你还不够情深吗？我哪里比不上宇文邕？宇文邕可从来都没有对我提过条件二字。好，既然是条件，我就要个结果。我要想一想。朝中形势刻不容缓，你还是早做决断为好。主上，这高长恭在边陲蠢蠢欲动，该想个法子让他知道知道咱们大周朝的威风。高长恭在边陲远得很，就算他得到什么消息直逼长安城，也要花费一些时日。现在令人头痛的还是这里。主上，属下不明白，既然主上心意已决，为何迟迟不动手呢？皇宫周围守卫可有缺口？奉主上的命令，已经把长安城围了个水泄不通，各个暗道都在监视中，并未见到有消息互通。看来皇上是要舍身饲虎，保住江山。保住江山？笑话，有主上在，江山何时轮到他说了算呢？速速查清楚，朝中大臣除了露出苗头的那几个之外，还有谁跟皇上互通往来，死忠不改？寡人要将他们一网澄清。是。皇上，先喝杯茶吧，你的身子刚好，应该多休息才是。不过朕不知道还有多少清闲日子可过，还是多看些奏章，多知些民情吧。宇文护权倾朝野，这些奏章当中不知道有多少是实话，又有多少是奉命宇文护而受益的。我大周朝廷自然有不少臣子屈服于宇文护，但是依朕看来，也有不少仁义忠诚之士，对于忠诚之事善加利用，对屈从之人导之以诚，劝之以善，他们会不顾一己安危对朝廷赤胆忠心的。那皇上觉得诸葛家族怎么样？诸葛家族？诸葛家族虽身处小春城，以安然自居为家训，可世代承袭爵位，势力遍及朝野，不可小觑。假如那诸葛无雪振臂一挥，可否帮助皇上摆脱困境？
青松，诸葛家族亦正亦邪，多年以来久居边境，与大周齐国皆有勾连，你怎么会想起让诸葛无雪参与国事呢？我是觉得皇上现如今身陷泥沼，而宇文邕又处处受到牵制，现在应该找一个契机打破僵局才是。病急乱投医，青松，四弟为了救你出小春城费尽心机，万万不可作茧自缚。朕知道你与诸葛无雪之间有些纠葛，别说朕素不信任诸葛家族，就算诸葛无雪履行诺言，朕也不会拿你去换。皇上，记住，情爱不是用来交换的，若因朕之困境玷污了青松的情爱，那朕不单是对不起你，更是对不起四弟，朕永远都不会安心。皇上，你跟四弟幸福了，朕就开心了。青松，你要问问自己的心，什么是值得的，什么是不值得的。皇上的话我记下了，我会再想办法帮助皇上摆脱困境，而我绝对不会再用自己去换任何东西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要你的答案。对不起，我不能跟你回小春城。你真的想好了吗？当然想好了。你宁愿死在皇宫里，也不肯跟我走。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。那宇文玉呢？你想亲眼看见他死？你想怎么样？我只想你跟我走，我自然会兑现我的诺言，帮助皇上脱困。皇上说的对，情爱是不能用来交换的。诸葛城主要是有心，可以助皇上一臂之力；若是城主无心，就算是把我的人带走，可我的心还是留在长安城里。如此强求，城主觉得有意思吗？我诸葛无雪为你做了这么多，就不能让你有一丁点的感动吗？诸葛城主，谢谢你。你的心里装的是高长恭还是宇文邕？我的心里装的自然是我自己，倒是城主应该平心静气地好好想想，你的心要的究竟是什么。诸葛城主对我当真是真心的吗？袁青锁，你会后悔的。夫人，这里摆这么多蜡烛干什么？这些都是皇上让奴婢们准备的。参见皇上，皇上久等了。能够吃上青锁亲手做的糕点，朕就算是再等一夜也心甘情愿。对了，刚才我看见月宫人他们在门外等候，还摆了蜡烛。你看，我也给他们做了些点心呢。月宫人，在。开始吧。是。全都点上。青锁，来。
好美啊。是啊，是很美。天就快亮了，等到蜡烛燃尽，糕点吃完，黎明就会到来了。对，皇上说的对，深夜再长，天总会亮的。你愿意陪朕看早晨的霞光吗？当然愿意。青松，朕有话还要跟你说。皇上请讲。这些糕点很香，不如咱们先用点心。遵旨。青松，真是有心呐、啊。小小心意，皇上喜欢就好。青松真是心灵手巧，蕙质兰心呐、啊。皇上过奖了。啊，对了，皇上，上次你送给青松的马，还养在大司空府呢。等有机会，我想跟皇上赛马。好，朕就等着那一天。皇上想吃哪一个？这个，皇上请用。皇上，请用茶。青松的手艺真是让朕刮目相看。皇上又过奖了，不过皇上把工人都支开，莫非是想劝我离开？你果然冰雪聪明。皇上，以性命作为赌注，防得了一时，防不了一世。朕希望用你的聪明去帮助四弟，好好照顾他。皇上，你为宇文邕所做的一切我都知道。皇上是重情重义之人，而宇文邕又岂是薄情寡义之人？皇上真的认为假如皇上舍生取义，宇文邕就会坦然自若，安身立命吗？所谓绝处逢生，只有朕舍生取义，才能让朝中的大臣看清楚宇文护的真面目。这样一来，所有天下人都会知道何为正，何为邪。只要上下一心，就能振兴大周。皇上还没有走到绝路，为何皇上要用舍生取义来做赌注呢？宇文邕绝不会白白在宫外等着的，他一定会有所行动。所以皇上只要保重龙体，内外加工，我想未必会败给宇文护。假如内外加工，如果我失手，我与四弟绝无生还之路。朕要的是万全之策，即使没了朕，四弟一样能安享天下，这样朕心足矣。皇上，青松，朕知道你的用心，但是朕不能眼睁睁看着大周的江山被宇文护给糟蹋了。皇上，皇上，快来人呐！来人！皇上，皇上，快传太医！太医，快传太医！怎么回事？皇上，夫人，皇上这是中毒了。不会的，怎么会这样？这些东西是我亲手做的。
就连这水我都亲自试过，我没有中毒，皇上怎么会中毒呢？快，他行动了。不行，太医，太医怎么还不来？青锁，快走。不，我要留下来陪皇上。太医在哪儿？没有太医，没有太医当值。皇上，他们好狠毒，连退路都不留给我们，都是我的错，我去想办法。哎，夫人，这是奴才私下藏起来的，以防有变，是解毒的。快扶起来。皇上，药不对症，只能暂缓一时，只怕无法清除皇上体内的毒。月宫人，看住皇上，我立即出宫想办法，你一定要照顾好皇上。青锁，皇上，我对不起你，我明天好好照顾你，你一定要撑住，我一定会回来救你的。记住朕的话，好好照顾四弟。皇上，皇上，撑住呀，皇上。皇上，等等我，你一定要等我，我一定会救你的，等等我，皇上。夫人请留步。我有急事出宫，还请放心。夫人请留步。这是皇上的谕旨，你看清楚了，是皇上派我出宫的。夫人，宫中印信已变，还请夫人回去核实再领药牌吧。哎，夫人，职责所在，再要应酬休怪卑职的无礼了。你们敢杀了我，皇命难违。你们口口声声说皇命难违，职责所在，敢问你们当的谁的职，听的谁的命？自然是当的皇上的职，听皇上的命。夫人不必纠缠，今日若坏不过印信，你是出不了宫门的。那既然你们吃的是皇上的俸禄，就应该忠于皇上。现在皇上被人毒害，危在旦夕，你们为什么不放我出宫求救？你们这样横加阻拦，难不成你们跟谋逆的人沆瀣一气，蛇鼠一窝？什么？皇上被人毒害？我有皇上谕令在此，恳求各位将军放我出宫。我袁青锁死不足惜，一定不会忘记各位大哥的恩情。这，青锁姑娘，严侍卫，这是要去哪里啊？严侍卫，我要回趟大司空府，你来的正好，还请让他们放行。青锁姑娘，作为皇族女眷，若是不能以身作则，乱了宫里的规矩，不但属下等人会受责罚，青锁姑娘也难辞其咎。青锁姑娘，请回吧，属下自会禀告大司空，来宫里接青锁姑娘。银豹，你可知道抗旨的罪名？抗旨当然是死罪，可守住宫门是皇上的旨，若青锁姑娘硬闯宫门便是死罪。青锁姑娘，听属下一声劝，你今天绝对出不了这宫门。你，属下告退。啊，尹侍卫，夫人她说皇上，给我看好宫门。看样子是出不去。有人出入宫门，与其在这里硬闯，倒不如去想别的。听不轻饶。是。太医局，对，去太医局找解药。有人在吗？太医，有人吗？为什么没有解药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没有解药呢？
人人都知道大冢宰是马上将军，没想到大冢宰功夫了得，招招致命啊。仙子到来是为何事？我来看看大冢宰是不是运筹帷幄，有必胜之把握。不用太久，或许今日一切自有分晓。适者生存，本仙子一向站在强者的一边，现在我就等着和大冢宰一个做天下人王皇帝，一个做天罗地宫的公主了。仙子所要的，寡人自然会满足你。我自然是信得过大冢宰的，不过宫里那位屡屡向大冢宰宣战，似乎也不弱呢。这一次他再无机缘宣战了。这样那我就放心了，好戏要看结局。大冢宰还真是棋高一筹，连诸葛无雪都成了你的棋子啊。世人有争名夺利者，有自命清高者，其实心里想要的东西还不是一样。也许有一个人超脱了呢。我不得不奉劝大冢宰一句，虽棋艺高超，但防棋差一招啊。你是说宇文邕？寡人从来没轻视过他。你们这是干什么？奉大冢宰之命保护大司空，把大司空府给我包围起来。是。是。请留步，用卑职禀告大司空，宫中出现刺客，大冢宰有令保护大司空，违令者斩。这里可是大司空府，你让不让路？大司空有我等保护，你可以留在大司空府，可没大司空的命令再向前一步，休怪我等无情。是谁在大吵大闹，吵了本大司空与楚总管下棋的雅兴？参见大司空，卑职秦月，奉大冢宰之命前来保护大司空。主上，卑职曾阻拦。好了，兄长派人来保护我就安心了，你们都退下吧。是。楚总管，你还是不肯服输吗？上当了吧，我声东击西，这个角归我了。你们辛苦了。楚总管，各位不顾安危，听从大司空安排，来此商议对策，楚某敬佩万分。楚某替大司空向诸位表示谢意。这楚总管，大司空是皇上的玉帝，大周朝的栋梁，你如此折煞我等吗？是啊，食君之禄，担君之忧，为了大周朝当不惜一切，更遑论皇上身陷困境，倘若现在还不出手，还能称之为大周之臣吗？我等有血性之人，怎堪奸臣误国，理应剿灭奸人，正我朝纲。剿灭奸人，正我朝纲。现在皇宫侍卫被宇文护全部掌控，皇上性命危在旦夕，昨夜已发出讯号向宫外示警，大司空恐效敏帝之事重演，所以将各位聚集于此，筹谋对策。不如硬闯，我倒要看看那宇文护怎样只手遮天。宫中都是宇文护的人，若硬闯，势必要动用武力。马将军手下兵多将广，何不与宇文护这奸贼一拼呢？齐国已经在边界集结军队，蠢蠢欲动。倘若调动兵力，平息内乱，势必给高长恭以可乘之机。那怎么办？
难不成就眼睁睁地看着皇上被那宇文护软禁，国耻颓废？楚总管，大司空聪明绝顶，有何良策呀？大司空倒是有一计，不过却是需要各位舍却身家冒险而行。只要能保住大周朝，性命不惜，遑论身家。楚总管，你就说吧。大司空请各位于今日朝堂鼓响之时聚集宫门，然后各位到时候只需要等待号令。殿下，俗话说吃人嘴短拿人手软，公子想为周国求情？吾臣是想为殿下求情。哦，吾臣今天在乡下遇到了一件事情，一个财主险些被蛇咬了，一个农夫舍命救了他，你说这个财主该怎么办呢？自然是重重答谢农夫了。吴臣也是这么想，可是我眼下看到的却是那财主准备冲进农夫的田里，把农夫种的粮食都抢走。身为大齐臣子，皇命难违，就算公子骂孤忘恩负义，孤也断断不会因一己恩怨左右国家大事。趁国有内乱而外袭之，实为不义之事。殿下于长安城两进两出，全拜周国大司空所赐，才能全身而退。此事若传扬出去，殿下就不怕坏了名头？世事如浮云。既然如此，多说无益。殿下，前面就是小春城，殿下以为那诸葛胡雪会大开城门出门相迎吗？我们四大护法都不是浪得虚名的。我朱雀卫护法湘无尘对你宣战，你若仍不顾百姓安危攻击周国国土，我必竭尽全力对抗骑兵。各位其主，好自为之。不管如何，还要多谢无尘公子在长安城出手相救。到底在哪里？我明明记得在这看到过几棵紫草，哪里去了？啊！不是不是，到底还有什么东西可以解毒呢？还有什么？啊！我一定要救皇上！我一定要救皇上！你在干什么？是你。啊！对了，对了，你身手好。可以在宫墙之上来去自如，诸葛城主，还请你一定要帮我个忙。青色姑娘，但说无妨。皇上中毒了，还请你快去宫外找大夫和解药，还有告诉宇文邕。你能跟我走吗？你，我来皇宫，都是为了你。皇上的死活与我无关。要是你肯跟我走，不，我不要跟你走。不要？那你就继续在这儿找解药吧。诸葛无雪，你高长恭、宇文邕，现在又是宇文玉，他们每一个都比我诸葛无雪重要。在你眼里，我就没有一丝一毫的地位吗？诸葛城主，人命比什么都重要，你知道吗？除非你答应我，心甘情愿跟我回小春城，一生一世都不准再回长安城，也不要再跟宇文邕和高长恭来往。别做梦了，
我永远都不会跟你走，也不会糟蹋我自己。你要是不肯帮忙，就请离开这里，不要耽误我找解药。好吧，解药我有。不错，毒是我下的。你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为了你。我？诸葛无选，不管我们之间的婚约到底是真是假，但是就算你对我有半点感情，你都不应该这样逼我。我需要你，需要，对，只是需要。要说感情，我诸葛无选不能给你，我只是需要你这个人。解药，你把解药给我，你把解药给我，我会给你。你，你知道我的条件。你做梦。你知道我武功高强，也可以硬带你走，可我想让你心甘情愿。也许你现在应该软语相求，以宇文玉孱弱之躯吃了我的独门毒药，你觉得他能撑多久？皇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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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您醒醒啊！皇上，皇上，皇上，夫人，刚才的药并无疗效，皇上的手现在越来越凉了。皇上，都是我不好，我没能好好保护皇上。袁青锁，只要你肯，自然能帮皇上脱困。尊驾是谁？皇上的救命人。皇上，皇上的生死就在你一念之间。夫人，好，我答应，请你尽快救治皇上。不过你记住，我只有确定皇上没事，才会兑现我的诺言。让他来。水，放心，这杯水没有毒。小春城城主诸葛无选参见皇上。皇上，让他们退下，全都退下。诸葛无雪救驾来迟，还望皇上恕罪。千里迢迢，诸葛城主既然来了，就在宫中多住几日吧。看到皇上无恙，臣就放心了。臣与青草姑娘已有约定，要赶回小春城。等等，我说过，我只有确定皇上无事才会跟你走。皇上吃下的只是一半的解药，另外一半在小春城。要是你跟我回去，吴雪定当双手奉上解药。皇上，臣可以向您保证。你卑鄙！世事多变，吴雪只是彷徨于未然。青锁，你真的要去小春城？皇上，我……没想到，事到临头，居然是你一个弱女子，为了救朕不惜一切。皇上，青锁，既然你意已决，也罢，
去萧春城过逍遥日子，也未尝不是一件美事。朕成全你。只要皇上能尽快恢复，我无怨无悔。